我们现在介绍的这个指令、哦、是 Rigid Regression， 那这个主要的用途就是在做这个，我们用一个这个 Google 的翻译来说，这个 Rigid 它主要是对于多重回归的时候，那有共线性哦，哦 ，multicollinearity 这个东西，因为多重共线性有时候就是很讨厌，就是两个自变数或三个自变数，其实他们自己都是很类似的，然后都放在模型里面，那这时候再估计起来就很不容易估计了、哦、但是我们这一个 rich regression 就是可以去判别哦。然后减少这个方差的哦，哦这个膨胀因子，然后来帮你去选哦 ，OK。然后这边我们已经有一个有这种这一种的这种范例资料，它有多重共线性的资料。那因为这当然是要一个实际的例子来跑比较清楚 ，OK。那我们这边的哦 ，body fat 就是它的 Y 哈、哦。的那个反应变数，那三个自变数就是这三个，哦 ，tricep 跟 thigh 跟这一个东西 ，OK。然后我们大概先要去看一下这一个，它的画一个这个 matrix plot 哦，然后看一下哦，它们两个的那个贡献性的程度、哦。那如果我们原来也要做一个就是。不是用 rich regression 的来看一下，跟用 rich regression 的有没有改进？好，那我们现在废话不说就来了。我们这边开始，我们资料已经在这里了。rich regression， 我们先画一个 matrix plot， 嗯，在这个里面，matrix plot， 我们把这个四个都放进来。那这主要就是说，我们 body fat 是反应变数，所以我们不管，我们再是看这几个，然后就可以发现这一个跟这个哦，哎，贡献性很像，这个图有没有很像？也就是 MIDARM 跟 SIN 的这一个三部图，跟 MIDARM 跟 TRICEP 这两个真的很像哦，所以这边用这个就大概就可以。来看一下贡献性，那你如果反过来，其实也是看这个也是啊，这个就是有这种哦贡献性 ，OK， 因为这个对应到这个嘛，然后这个对应到这个这两个呢哦，它也有点像，所以这个贡献性其实就是蛮严重。那我们先用这个一般的这个回归好了，一般的回归，我们就把这个 body fat 把它弄过去。我们看一般的回归大概就是这个样子，然后这个 p value 这个就有因为有贡献性的关系啦，所以这个 0.20 这个就不会很漂亮 ，OK。所以这边的它的这个贡献性有没有？就是这个到高达 0.9， 就是 collinear 这个都蛮高的哇，这个。看起来这个会很昏倒，因为这是设计过的资料。OK， 所以这个就没有有效能够分离出这个共线性。那如果我们用这一个，我 multiple rich regression， 我们这个。我们这个先用它预设值 ，OK。我们这个先不管它，不是不管，那已经看过了。我们就可以发现这个 parameter 哦，这个情况。那可能这个在 0.2 之后，它这个 coefficient 就可以蛮不错了 ，OK。啊，在 0.2 这个就不错了。model 的，我们把这个
我们到一比较保险，因为0.1太少了，啊、哦，我们这个再重做一遍啊。OK，Body fit 是反应变数，是变数这三个，然后我们这个 maxima 与 reach 全部试看看，它做的是它的结果是这个样子，可以看得出来，所以它那个收敛的在这个零点，看一下这个 coefficient， 在0.2，我们这边看，前面看了一下，就是前面做的这个结果，就在0.02这边就做得很漂亮。可是我现在做什么这个结果不是很好，因为到底说这个0.02，你的0.切到这边应该就可以了，这边都图形有画出来，都不晓得是什么原因了。OK， plot predict value， 这边还可以画其他的这些图哦。这个应该也是可以的。是跑这行，好像是效果蛮差的。捋到的这一个。R square 到80.1%，那这一个这边看起来是，如果这样显示是在0.01开始，就要选0.02是比较保险的，就应该可以的，所以它这个它的。可不可以设定在这个0.02啊？就可以了啊。好，那我们这个就做到这边了啊，因为照这个图形跟我解释是不大一样，很抱歉。